林俊杰新歌曝光，出道16年，至今单身的他终于官宣，愿有一天我们都是曲中之人。这个9月真的太幸福了，刷爆朋友圈，惹哭了许多人，甚至在微博甜蜜官宣13时14分发布 MV， 微笑地说你是我的人，但这次明显偏心林俊杰，结果换来黑鼻剧高冷的回复。记得他在每场演唱会上唱的歌，这份心意始终没有被接受，再次成为全民偶像。